怎么在-20度的冰天雪地里睡得又暖又舒服呢？来看一下我们昨晚是怎么睡的。首先最重要的肯定是睡袋，看一下我昨天睡的这个睡袋。我是用了一个舒适温度是-9度的黑冰 Z700的一个睡袋，然后呢，里面再套了一个舒适温度是9度的一个薄睡袋，这样它们两个加在一起就可以抵御-15度左右的温度。昨天晚上的最低气温呢会降到-22度，所以光是这样子还是不够的。那其实还有一个办法，就是身上的衣服，像我昨天睡觉的时候穿的，脚上就是徒步的时候一个防水袜，再加上了一个羽绒袜，在它们两个中间我会再贴一个暖脚宝，这样子脚发热了之后呢，其实浑身都会比较暖和。接下来到裤子，裤子也是徒步穿的一个压缩裤，然后呢，我再套上了一层抓绒裤，很轻很好带，但是会感觉很暖。然后最外面呢，我再加上了一件羽绒裤，上衣呢就是徒步的时候穿的压缩衣，然后再加上了一件薄薄的羽绒服，这样就够了。然后帽子也要注意，一定要戴上哦。然后手套我也是会戴着睡的，这样子身上穿的衣服再加上我们套娃的睡袋，层层温度叠加呢，就可以抵御-20度的气温啦。第二就是要选择R值高的睡垫，也就是隔冷保温效果好的。像这个挪克的这一款呢，R值有5.8，我最中意的是它的体积只有这么大，然后400多克，应该是我见过R值这么高的睡垫里面最轻最小的了。然后呢，下面我还加了一个蛋巢睡垫，蛋巢的R值大概是2左右，这两个叠加起来呢，冬天在雪地上面睡都不会觉得冷了。最后是要记得选择这种4季内帐，也就是可以全部密闭不透风的这一种，然后顶部可以小开一点窗口，通风透气，整个是感觉不到有冷风吹进来的。像这样子帐内温度我看一下，大概是-5度左右，但是外面是-20度哦。所以说选对一个好的4季内帐呢，也是有效果的。最后总结一下，想要在冬天睡得又舒服又暖，最重要的就是选好睡袋、睡垫，还有4季内帐，可以用套娃的方式去叠加温度，这是非常省钱但是实用的一个方法了。你学会了吗？